癔症，而是元魄外泄导致神志不清。只要找回他丢失的元魄，就能治愈。以前咱们跟着师傅的时候啊，咱们还练法术呢，总不能师傅走了，咱们就不练了吧？不知上仙召唤我等有何吩咐？文玉哥哥，怎么样了？那个仙女姐姐她在洗澡，我被她发现了。不过我变成了宁上仙的样子。三太太三魂不齐，容易被冲撞。如今看来，应该是被某种有灵性的东西给冲撞。二太太，恕我直言，她不是什么好人，她迟早会害了您的。得来全不费功夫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是现在我进不去，该怎么办？陈姑娘，这不好吧？师傅，是不听师傅的话，那你就吃一点苦头吧。你不是我师傅，你是我心中的怨念。死了可不要怪我啊，是你们非要追着我的。你们要是真死了，头七的时候我会给你们多烧纸钱的。哎呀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没有，别。花心师怎么下山了？来，进来吃东西了。空空，是啊，啊！原来母亲长这个样子。快吃吧。别碰我！你再有火，我也不会再上当了。真是陈姑娘，你等我一会儿。空空，空空，你怎么了？空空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会在这儿。喂，快走！怎么又是这儿啊？我们还在阵法之中，陆小姐，如果你要跟着我们的话，就不要妨碍我们。哦，坤儿。二太太。坤儿，不知道宁大夫可有见到我的小儿坤儿？您的坤儿？二太太，您是在找孩子吗？是啊。三位如果有空的话，还请麻烦帮忙找一找。好，我们这就去。多谢。我怎么不记得这二太太还有孩子啊？是有的，但是很小的时候就淹死在池塘了。